因为像刚才我们有介绍说，帮老人或小孩拍痰，那如果你自己拍不到嘛，不方便，对那我们就按压穴道。哦对，那几个穴道，第一个很简单，就是列缺穴，它是属于我们肺经的穴道。怎么找呢？它在我们的手上，我们2只手哈，你先右手虎口打开，对然后用另外一个虎口这样对上去。对，你的食指摸到的地方，大概在我们的这个就是手腕骨的后面一点点这个位置。是，好，观众朋友可以跟着我们一起来做。是对，你就这样子列缺对，穴，这样子打开之后，大概这个位置，好像有一个凹下去的地方吗？对，穴道通常都在我们的凹陷处，有一个凹处，对，这边你就轮流左右按，这是我们肺经的穴道，它就是属于一个保肺的大穴。所以不论你是咳嗽还是鼻塞，还是有任何的肺部的不舒服，左右手都按，左右手鼻塞的时候都可以按压，或是感冒的时候，感冒的时候不舒服，就左右手，对你可能每一边按压大概3到5分钟，要稍微出力哦，按到有点酸痛的感觉，有会酸酸的，对，然后来回这样按，这个是你一般比如说你在办公室，或是你在坐车无聊的时候，你其实都可以就是这样子按压，然后再来就是一个天突穴，它是在我们的正面，我可能要借一下主题，天突穴，对，怎么找呢？我们不是胸前有那个锁骨吗？对，锁骨的中间你会按到有个凹槽，哎呦那这边呢大概就是我们支气管的位置，这个时候针对什么？喉咙卡痰，你就觉得咳不出来的，或者是觉得喉咙有异物感的，或者是浓痰的，你就按压这里。对老烟枪应该有可以，对，就是按压这边，好，或者是说讲话讲比较多，主持人比较辛苦的时候不舒服，你也可以按压这边，好，然后再来稍微用力，对，穴道都要稍微按到有点酸酸的这样，然后另外一个在背后是我们的定喘穴。对，定喘穴的话，我们先稍微低头，你会摸到一个脊椎骨最高的那个高点，它是我们的第7颈椎。第7颈椎往旁边大概各半指或1指的地方，好，基本上就是不要按在那个脊椎骨上，而是旁边2侧。好，你按压这里，这个定喘穴就是属于如果你咳嗽咳个不停，对，有一些人他不是会那种酷扫啊或正咳的时候，你就按这边。其实手按得到，但是就是稍微比较不方便，但是还是可以2边都按。